我现在来介绍一下收到的材料箱里面有哪些东西。箱子打开之后呢，会看到10样物品，我们现在来一一介绍。工具材料箱里面呢，我们有附一张明细，所以我们就照着明细来对照。第一个是袖框组，总共会有4个，3、4、5、7，4个尺寸。袖框里面呢，它写的是寸，所以大小跟我们写的这个公分是差不多的。那我们总共有4个尺寸。再来是烫垫，这就是可以收纳的烫垫。烫垫平常不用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收起来，然后这边有个耳朵可以挂起来。剪刀，剪刀它会有一个盖子，所以我们不用的时候呢，这样收起来，把它扣起来，这样就很安全。小熨斗，熨斗打开之后呢，会先看到说明书，里头会有一个小量杯、熨斗跟一个收纳布。如果不要盒子跟缓冲材，以后就可以这样收起来，它是收成这样一个袋袋。还有一把方格尺，还有一本工具书。绣线呢会有40束4色的 DMC 绣线跟 Olympus 的都是素色的，然后5束 Cosmo 是渐层色的，所以总共会是45束。大包的布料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会有6色的厚棉布，然后跟2色是有图案的，可以当里布的。然后这边会有不同的棉布，这2个是薄的，这边也是比较偏厚的，有4色。这个是小包的，里头是各种的秤。里面第一片是我们第1堂课要使用的练习簿，就是上面的针法都会帮大家印好了，然后会有一个刺绣转写秤，再来就是厚秤、薄秤，还有不织布。不织布里面呢会夹2个很薄很薄的，一个是乌干纱比较细致的，然后一个是网子，这2个是夹在里面的，大家可以检查一下。然后再来是一个厚的铺棉跟一个特殊秤，我们做口径要用的。最后呢，我们会有一个小箱子，这个小箱子里面还有其他很多比较细碎的材料跟工具，总共会有18项大类。我们先把它从线这边分成下半部检查跟上半部。线就是有10颗颜色配合我们的用布的颜色，右下角的这些会有一管是我们要用的丝针，就是固定布料用的，3支针是7号、5号、3号各1支，练习的时候可以用。旁边会有一支这个锥子，锥子就是翻布料的时候啊，或是车缝的时候可以用到。这边有一个小小的一包，这里面有2个别针、2个低型环跟一个旗袍钩。固定的夹子，这个也是固定布料用的，里面会有10个。3个发夹跟1小节松紧带，这个是穿线片，它会在旁边。上面的部分呢，这里面会有5色缎带绣用的缎带，跟我们的金葱、银葱的分装，还有束口绳、钳子、热销笔2支，一个白色，一个蓝色，棉花、发箍，还有背带。这个综合包是我们做肖像人偶用的，里头有一些小材料。然后再来这个呢，是2块绿色布配合一个特殊的秤，这个是我们在做口径包的贴布绣的叶子要用的。因为我不晓得大家最后的底色会是选浅色或是深色，所以我选了2种绿色让大家用。这里面会有2条拉链，一长一短，大家配色会有点不太一样。一个是我们的口径的口径框，它要用的纸绳会粘在上面。这一包就是送给大家的剪刀，会有一个剪刀的保养油，上面有说明书，配合着用。再来就是我们的针组，日本的弹片口径呢，跟这个日本的白胶。那这里面就是我们的材料箱，包含所有的内容。